香炉广州与虎雄，五百年前一场风，腾霄又是孙悟空，是马银秋剑飞白龙，下河阻断路难通，福临山中守天蓬，临上前行逆黄风，七星不照破月洞，千年白骨化阴风，玉兰望通天意为红，紫金葫芦二道通，九尾老虎赶鸭龙，白虹坠雪狼几十岁，死鬼难鬼多回轮回，月满一江水，前世莫追，负责去宝箱，春福都不让洛阳，玉面护着兰香，七绝阿香安抚，赤色大蟒过西凉，女儿过枝阳洛阳，玉三刀斗法香，火云明前一朵暗箭，南方是方魔，隐含着我的脆弱，凭你几发香魄，诸葛击破妖，你是我本色万里恶，摧垮了我的沉默，一剑单独坎坷，我不说有何须帮人来嚼口舌。口舌，借山翠云放落茶，碧波潭内借青烟，招来九头的驸马，无影金半宝身里抓，城北黄石到顶爬，白毛小树头烛花，思想未敢听琵琶，舍去婚后三苦茶，一朝命断美人花，柳儿唤醒难辨真假，太岁摇铃换风沙，玉兔抛绣高太大，红泥吹酒中紫云飞，酒鬼未归欲回恨回，饭台下灯对天命难违，碧秋走白路，十三娘心思沉浮，五宝君生白目，庙前拦路自称黄眉老祖将云覆，故知公对谭师傅，爱能得地天诛金平赴，月掌空深海中笔着，嘲笑着我的贪得，藏美酒又深着，谁却敢说自己放肆罪过，休怪我这半生痴情傻多，或一遭风流刻木脚，但愿拥抱世间真角色，纵身入尘埃里，雷雨大作，我也放声而歌，方寸中方寸却不能定夺，七十二般淡泊，这次我决意不闪躲，当年我要吃喝，闹得痛快，并未想过太多，装醉色那捏了我的野果，可我心不负错，闭上心者耶耶耶耶耶，后面还有一小段跑调了，还是好听，不是跑调，可能是那个调子不对，就是有一些语句没有跟他一样的那个，因为这个慢板是我今天才看到有这个慢板，我之前都是照着快板学的，所以它中间有一些不一样。然后呢，我解释这么多干什么呀？我就是唱不好，怎么了？